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科技小汪的视频。今天呢，小汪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莫尔斯电码当中的这个13137，它是什么意思呢？首先呢，第一个一呢，它的意思是一个 D， 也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点，在这个我们这个莫尔斯电码当中呢，它是占据一个单位的长度。小汪呢画了很多的小方块，每个小方块呢代表一个单位的这个长度。第三呢是三的意思就是一个华，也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哒，它是3个单位的长度，也就是说一个哒相当于3个 D 的长度。第二个131是什么意思呢？第二个131呢，首先第一个一呢就是在一个字母当中，它的点和华之间呢间隔一个单位，我们小汪已经把它画出来了。比如说字母 A， 它是 D 哒。这个 D 和哒中间呢，它是要间隔一个单位。这个3呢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字母和字母之间，它的莫尔斯电码呢，它是要间隔3个单位。我们来看一下字母 A 和字母 B， 字母 A 呢它是 D 哒，字母 B 呢是哒 D D D， 字母 A 呢和字母 B 之间呢，它就是要留有3个单位的这样的一个时间间隔，这样呢能够区分每一个字母，不同的字母。7呢是什么意思呢？7呢就是说这个单词和单词之间，它是要控这个7个单位的这样的一个间隔。我们可以看，比如说 AB 它是一个单词的话，和后面那个 Thank you、TU， 它们之间要间隔7个单位的这样的一个长度。这样的话，我们在平时抄收莫尔斯电码的时候呢，就能够准确的区分这样的一个不同的字母和不同的这样的一个单词了。不知道这个小汪的解释呢，通过这样的一个时间线，大家能不能看清楚啊？好了，今天呢给大家的这个莫尔斯电码的解释呢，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